和一个50岁的大姐结伴旅行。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广东韶关市。昨天晚上啊，这个地方下了一夜的小雨。今天早上8点，起床了。我们准备去韶关市去吃早饭，然后买一点这个蔬菜。车上菜不多了啊。这个地方是一条国道，这个国道上面大货车还是比较多的。这栋房子啊是废弃的，没有人住。收拾东西，准备出发。哦，是的，是的。好，谢谢老板，马上走了啊。好，谢谢。好了，我们出发吧。老板也来了。刚才你不早一点出来，我跟他说这么多话。阵阵晚风吹动着松涛，吹响着风铃声如天籁。站在这城市的寂静中，让一切喧嚣只有青山藏在白云间，蝴蝶自由穿行在青间。看那晚霞盛开在天边，有一群想起归鸟。谁画出这天地，又画下我和你，让我们的世界绚丽多彩。谁让我们哭泣，又给车上没油了，先去加点油。这里有个中国石化。加油！现在柴油又涨价了，朋友们，7块多，我加了300的。等柴油降价了，再多加一点吧。前面准备进城了，朋友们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地方啊，反正应该是个镇吧。我们还没有吃早饭，先去吃点东西。对面那边有停车的地方，我叫大姐先过去吧。可以了，下车吧。啊。想吃点啥？哎，还可以往边上退一点嘛。就这样吧。我反正我也吃广东味的。好，那你找吧。啊。你的口味比较。这还要靠边呢。说要靠一下边。到。大姐，你选吧。好。你看哪家觉得好吃，咱们就去哪家吃。大姐她是个吃货，她应该能选到的。也有啊，那给我拿2个馒头。这包子是什么馅东？这汤包有肉包、菜包。哦，拿一个肉包，再拿一个码头。拿好了，4块5。大姐吃点啥？坐下来吧。是她的。这大姐的2个面包，可以啊。看我的。我用嘴巴摇了2次，有了我再切嘛，你用手包我一点。他一般给我，远到我这儿就吃不了了。现在我再把那个吃到那里。啊，那我们这个其他一点。你那个袋子不干净是吗？
没有，我在哪？那个勺子。我拿个袋子，直接买一个给你，还不是？这个话你不喜欢。我尝一下好不好吃？这个东西好吃的。太好吃了，好像酸皮。有点油。微信收看15点逆转。还行吧。谢谢惠顾，欢迎下次光临。就是这个，好油。面包会有。面包会有。你都歪的看不到你，我也没挤到你。要不要馒头？不要。我等会买2个带走。吃完早饭，我们现在先买一点菜，就准备出发了。刚刚问过老板，他说后面就是菜场。这边有一个小型的菜市场，不大。这到北方的菜心就是有个省。最近喜欢吃这个莴笋，多买几根吧。我买的生塔。杨伯伯，3块。啊？要买1块，那就买3块，我是加斤量。大姐还要买鱼。他买肉。买点肉。好的好的，16块。买了多少啊？今天有没有100块钱2个人？肯定不是鱼呀、肉啊、鸡呀，这真的是。太厉害了！怎么会只有100块钱？我也买了20多块钱的肉啊，今天开荤了。走吧，咱们出发吧。哎，好。刚买完菜出发，外面又下起大雨。我们现在往韶关方向前进。我们刚刚吃完早饭，买了一点菜啊。今天下大雨，实在不知道去哪里露营了啊，朋友们。索性就在这个城里面找了一块清静之地。我们看着那个口子啊，可以把车开进来，应该这里面的车很少。大姐已经把车停好了，因为她要做饭，她必须要找一个躲雨的地方，我就停在这里吧。哎，这里不错，隔马路又远，而且这个楼盘啊没有人住的，看，空的。空空如也，上面没有晒衣服。这个楼盘才开始建的，没启用。你找的地方不错啊，可以啊。这里被风，啊，一点风都没有在这里。这一整栋楼还没有营业的，你可以啊。你在这不是，你在这一点风都没有。是吗？就是那边有风，这个地位是一。我就怕有人来赶，停在这里，有没有人来驱赶？还有我们跟人家说，停在这上面。赶我们就说了，我们一个晚上，明天早上捐就走。明天不走啊，要待2天的，快递还没到。哦。他赶我们就走，不去你那里。赶我们就往那个里面去啊，对呀。那荒地上面。那里没有建的，你在那里。那边也有一条，我跟你说，前面100米也有一条这么一条路没有建的，里面啥都没有。就是像这样的路。到头了，没路了。这里可以啊，就在这里，比那里还安静一点。这老板是不是这个？我把车也停进来了，看我们2辆车都在这里啊，希望没有人来驱赶我们，朋友们。咱们也就待个2天就走了，快递一到，主要是这个下雨天啊，真的不知道去哪了，将就一下吧。现在此时此刻下午5点了，大姐正在做晚饭。我的话肚子不饿，就先不吃了。
了，我是蒸饭的，蒸饭吃的，我的饭熟了，然后把锅一洗，就可以来开始煎鱼了。来，给你搞把凳子坐一下。谢谢。看你搞得累啊，真的。哎呀，太好了！你一直我是插在里面拿不动的。嘿嘿嘿。